交通，我就有点请交通。我们看上节课我们讲到，现在有许多人他这个认罪到旧约诗篇，大卫怎么认罪？他怎么认罪？他学来的，他是效仿那些在律法下的人，并不效仿恩典下的人，是不是？像亚伯拉罕这样的祷告他们从来不效仿，他们觉得亚伯拉罕这一生做了不少的坏事，大卫人的做坏事人家向主承认的，而亚伯拉罕从来没向主承认，所以亚伯拉罕不敬虔，大卫敬虔，约伯敬虔，他们认为亚伯拉罕不值得我们效仿，而圣经教我们效仿谁？效仿亚伯拉罕，是不是啊？没叫你效仿大卫，也没叫你效仿约伯，就告诉凡效仿亚伯拉罕之心的，必与亚伯拉罕一同得福。大卫的祷告和亚伯拉罕的祷告绝对不是一回事，他俩不是在一个地方站的，亚伯拉罕在恩典中站的，大卫是在律法中间站的，所以大卫哀哭，大卫哀哼，那是正常的，因为在律法下被咒诅了。今天他们想方设法的用这种方法，是不是？他加把圣经嫁接，把圣经的话语给他嫁接了，怎么嫁接呢？耶稣的什么？耶稣的宝血，永远有功效。把几个字，耶稣拿出来，耶稣的宝血拿出来，永远功效拿出来，关系加急。还有耶稣的宝血，厚厚的涂。耶稣的宝血。厚厚的涂抹，我的过犯，耶稣宝血厚厚的涂抹我的过犯，耶稣的宝血，他给掐出来一半，主的宝血，耶稣宝血给掐出来，又把哪呢？提多书的后面，圣灵厚厚浇灌在我们身上，这厚厚拿出来。涂抹是在哥罗西书的第二章里边，又涂抹了在律例上所写攻击我们、有碍于我们的字句，把它彻底钉在十字架上。而其他的地方很少有涂抹这个字，其他地方也很，整本圣经没有厚厚的，就是提多书那一段经文，圣灵厚厚浇灌在我们身上，他把厚厚的掐过来，又把涂抹掐在。我的过犯就给什么？圣经说我不再纪念他们的过犯和他们的罪钱，他把不纪念的过犯拿过来。几处经文？一处、两处、三处、四处经文，宾到一起去了，你说能好不能好？宾的，他这圣经是宾凑的。什么叫宾？往一起对的，架对的，就像什么呢？啊，嫁接的，这根本不是一句话，他把它弄到一起去了。耶稣的宝血厚厚涂抹我的过犯，涂薄了不行。这句话就是抵挡救恩的话，这是故意的，叫弟兄姊妹轻慢耶稣的什么？轻慢，是不是？当你这么一说，你轻不轻慢了？轻慢了，是不是？把耶稣基督的宝血给轻慢了。轻乎主的宝血，就叫弟兄姊妹轻慢宝血。只要你轻慢宝血，你就死定了。这个主意是谁出的？撒旦主。这句话不是主的话，这是人经过了更改，人被撒旦迷惑之后经过更改的话。要不要信？这句话不是不是圣经里头的？不是圣经，你要不要信？耶稣宝血厚厚地涂抹我的过犯。对吗？只要信耶稣，他说我不纪念你的罪愆和你的什么过犯，我不主说我就不纪念了。他把不纪念的过犯拿出来，叫弟兄姊妹，你看不还是过犯吗？神就纪念了。
什么过犯带我了？哎，他想方设法叫你跟过犯有关，叫你跟罪有关，就叫你成为一个有过犯的人，叫你眼睛不注重恩典，不注重恩赐，叫你注重什么呢？注重过犯。谁的主意？谁的主意？魔鬼的主意。魔鬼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想方设法叫弟兄姊妹跟罪有关。圣经的告诉我们，因耶稣基督的缘故，我们与罪已经无关了。他叫你跟罪有关的目的是什么呢？你就死在过犯和罪恶之中。叫你跟罪恶和过犯有关，你就死在这儿。你天天有过犯，天天涂。你天天在律法下，你天天有过犯，天天有过犯，就拿耶稣的血涂，这正是魔鬼的伎俩啊！上帝说，哪里没有律法，那里就没有过犯了。叫你没有律法，不再守律法了，不在律法以下就没有过犯了，还想方设法给你拼凑一下，拼凑话，这话是不是拼凑出来的？我永不定罪了，永远的赦免了你，一次成全到永远，拿出来，又把耶稣宝血又拿出来，又把功效又拿出来，是不是啊？其实功效这句话就都是他自己编出来的，都是因信神从死里复活的功用，他把那功用改成一下功效，耶稣宝血永远功效往起加拼凑。好，再看啊，再看这大垃圾桶啊，我把它擦掉。第九，认罪。什么？悔改，认罪悔改，这句话是圣经的话吗？啊，这是两句话拼凑在一起去了。认罪悔改，你搜一下，在网在那个圣经里头搜一下，看有没有印认罪悔改这句话。他把两句话给串到一起去了，把认罪和悔改给串到一起去了。是不是穿的？是穿的，认罪悔改这句话，是不是？他给他穿在一起。认罪是约翰一书里说的，我们说认自己的罪，给他拿出来。还有诗篇里头的，大卫说：“我闭口不认罪。”拿出来和什么弄一起去？和悔改弄一起去。他认为今天不认罪就是不悔改，认罪了就是悔改。他们所说的认罪悔改，认完罪了自己改好了。下午就不犯，所以他误解什么？耶稣说不要再犯罪了，对那个士兵大池边的摊子说不要再犯罪了，就拿这句话，所以他把两个合到一起去了，一合合开始就什么就变味了，所以每一天都悔改，他们天天都悔改，天天悔改，天天都什么认罪，天天都认罪，证明他是什么人？罪人，罪人，因为他天天在罪里活，又天天在律法里活，天天犯律法，犯律法就是犯罪，犯罪了他就得认罪悔改，犯罪是认罪悔改吗？啊，是认罪悔改吗？犯罪的应当因罪而什么？圣经说因罪而什么？死啊，因罪而死，是不是？犯罪就因为守律法，犯罪因罪而死，他不去死，正好跟圣经正好反对了。他把犯罪这件事呢跟悔改弄到一起去了，你问他怎么改，啥时候犯啥时候认罪，认完罪就悔改了，这是不是自欺欺人呢？ 啊这是不是蒙骗自己的眼睛啊？这句话对吗？你们听没听过这句话？认罪悔改，认罪悔改，你找圣经哪一个地方认罪悔改放在一起去了？啊，有没有那么一段经文？有没有？耶稣说：“天国近了，你们都当悔改，信福音。”耶稣把悔改和福音放在一起去了，他们把认罪和悔改放在一起去了，遵行谁的旨意？他就想方设法把悔改和罪放在一起。耶稣说：“信福音就不定罪了。”什么叫悔改？就是信福音。耶稣说的悔改
悔改之声，你们若不回转向小孩，断不能进神的国。叫你回转向小孩，回转向小孩子，小孩子是没有罪啊，是因为不知道什么叫罪，不知罪，不知罪。耶稣说的话说，你们看见了罪了，你们眼睛看见你的罪还在。今天要看见自己罪的人多，还是不看看不见自己罪的多？在律法下看见自己的罪，这是悔改吗？啊，在恩典下看不见自己的罪，是不是悔改？是，不觉得有罪了。我相信耶稣的血洗净我的罪，就不觉得有罪了。不再觉得有罪的人，回转向小孩，小孩不觉得有罪了，这叫真正的悔改。悔改，他们把悔改和认罪放在一起，耶稣基督把悔改和信福音放在一起去了。天国近了，你们都当悔改。悔改完了之后是逗号，下面说信。耶稣讲不讲？啊，耶稣叫你信谁？信福音。他们正好是把你，这不是死啊，不是死，我就讲的耶稣基督讲的悔改，怎么悔改？悔改信福音。他们讲的悔改是悔改认罪的悔改。他串到哪去了？他全在这里串的，来回又串，这地方串到那，那地方串到这，就把认罪这件事当做悔改了。认罪是懊悔死刑的第一步，是不是啊？是。那么现在圣经里有许多人还没有认罪，他就已经悔改了，因为信就是悔改。你把信，他是这么说的，你听着，你们不能单单信。单单信不叫悔改，信了还得加上悔改。他们的信心还得加上什么？信心加行为，当作是什么？当作什么？当作悔改。信心你还得悔改呢，光信了不行，还得悔改呢。你听听，他要把信心加上什么？悔改。信心和悔改得分家了。耶稣说悔改信福音，耶稣把信心和悔改这两事串在一起去了。悔改信福音就是耶稣所要的真正的悔改。你们什么是悔改？就是信福音。天国近了，人人都当悔改信福音，这就是悔改的人。信他的人不定罪了，不信的人罪已经定了。信的时候他本身就不定罪，他还得加上个认罪。认罪悔改，你要不认罪那不叫悔改。圣经里有很多的没有认罪悔不悔改，那摊子认罪了吗？没有。悔不悔改？十字架那强盗认罪了吗？悔改了吗？那个税利撒该认罪了吗？没有。悔改了吗？有罪的女人认罪了吗？没有。悔改了吗？血漏夫人认罪了吗？悔改了吗？这样的例子多不多呀？多呀。他们为什么要这样我都纳闷，我真不知道他们要干什么。现在整个教会中间被他们占据主导地位了，而且他们在前面横行霸道的，要别扁担横行的，谁只要不顺从他们这个道理，他们就定谁为异端，都得顺从他这种错谬的道理。这道理如果被横通了，传在教会中间，被弟兄姊妹接纳了，那么这个教会将成为一个什么样的教会呢？罪恶的教会，撒旦主权在教会中间做主权的教会，神并没有在主权教会。那我要问弟兄姊妹，约伯是因为行为好被打的，是因为行为不好被打的？行为好。约伯说我真正的重新懊悔了，我真正的懊悔了，是不是？约伯那个懊悔是怎么懊悔的？是懊悔行为呀，还是懊悔信心？完全正直啊，是不是？大卫要懊悔应当是在律法，从律法里出来呀，还是继续在律法靠行为？什么是真懊悔？
啊，约伯行为毫不应当懊悔啊，他们认为懊悔是懊悔自己的行为，而上帝却打约伯，行为好的约伯被揍了，行为不好的亚伯拉罕被祝福了。所以现在那些看圣经的人看到这个地方，这约伯是这咋回事啊？啊，亚伯拉罕行为不好祝福了，而约伯行为不好，行为好的亚伯拉罕行为不好的倒祝福了，约伯行为好的倒挨揍了，挨打了，挨管教了，这肉脑瓜子能不能理解了？理解不了，他理解不了什么叫恩典。亚伯拉罕在恩典中，约伯不在恩典中，约伯行为完全正直，全是立自己的意义，我有意义，耶和华夺了我的礼仪，是不是啊？口口声声自己是有意义的，是不是啊？大卫口口声声要律法，他们表面他们都在哪里下，在行为以下。约伯的行为在用律法来衡量就算完全正直了，但也难免一遭。为什么难免一倒？因为他没在信里建立，上帝要把这个神的救恩借着信给他，他在律法里头，神的义不在律法以内，乃在律法以外，那他守律法得不着神的义，就进不去天国。律法行得再好，那行为行得再好也是人的义，律法要求人行义，恩典要求的是上帝的义，加给你要不要，是不是啊？你看看现在就整个就开始嫁接了，嫁接神的话，嫁接完了就成为自己一个座右铭，成为夸口的一个依据了啊，彰显自己，你看我多会发明话呢，耶稣的宝血厚厚涂免我的过犯。有的人说这涂抹的呀是一生之久的，是持续的，哪里有？他找不着经文，一个讲道的人，我在莱芜那个地方就一个讲道人，是吧？这个讲道人他现在得的是脑血栓，说话都不太真。我现在这手机里就有他的录像，他这耶稣的宝血呀，这是一生的持续的往下涂啊。我说得涂到什么时候静呢？他不说了。我说有没有这样的圣经依据呢？他也不说，找不到圣经依据。你看看这些发明话的人，他们都找不到一句圣经依据来证明他那句话是对的，没有一句话是对的。哪几段经文？一个是雅各书，信心得有行为；再一个是约翰一书第一章第八节往下，我们是认自己的罪，神是信实是公义的，必赦免我们的罪。那句话怎么被谁写的不管、啊、信主的人就不在黑暗里走，必要得着生命的光。对不对啊？那他们怎么想的？他们就把这个祷告变成一种什么呢？就是一种标本。他们祷告的这种标本，把这话发明好了，从一种标本往下发，就成为资料了，往下发。所以这些信徒看见这个资料，不看圣经有没有，就直接效仿他那个祷告。耶稣宝血厚厚涂，涂抹什么？涂抹我的过犯。有没有呢？没有。圣经说他一次献上，是吧？耶稣基督只一次献上就把这事成全了，是不是啊？是。若公牛和山羊的血洒在不洁人的身上，尚且叫人成圣，何况基督借着永远的灵将自己无瑕无疵献给神，他的血岂不更能洗净你们的什么？洗净是什么意思？他的血是一天一洗啊，是一次就洗净，一次就成全到永远，一次就洗净了。那为什么这些人不看？你希伯来书可不能看，你启示录可不能讲啊，那罗马书可不能随便的讲啊，那加拉太书也不能随便的看啊。那我要问看什么呢？看耶稣生平，看旧约律法。你看这个人
罗马书不能看，加拉太书不能看，耶稣的定十字架不能看，启示录不能看，希伯来书不能看，是不是啊？以弗所书不能看，腓立比书不能看，保罗凡所及写的书信都不能看，看什么？就看耶稣圣灵。你看这群人要怎么样？你看这人，这些人说这话说的，表明他里面有没有神呢？他里面根本就没有神。我说他里面要没有神，有人还不信。现在他们认罪悔改，认罪是罪人认罪，是义人认罪。罪人和义人能不能混淆在一起？你现在是罪人，是义人。你先因信成义人，义人他把在律法下的罪人拿过来加在弟兄姊妹身上，你们要认罪悔改，这不就是否定因信成义吗？他让你用行为来否定什么？信。主说信的人不被定夺，我先叫你加一个行为，那就混一下，混乱你们的道，这是魔鬼的作为啊，是不是魔鬼的作为？有没有这句话呀？啊，弟兄姊妹，有没有我们要认罪悔改这句话？道后认清有没有？厚厚的图有没有？耶稣宝血永远有功效有没有？他们祷告这些词儿，千金的祷，没有一切不祷的。那么他们就，要是今天，比如说今天犯了三遍罪，认几遍？认三遍。认哪个罪？肉体罪。肉体罪表明他在哪一下？在立法一下。在立法一下，认一条行不行？不行。哎，他们就认犯哪条认哪条。他就不看圣经，犯了一条就得犯多少条啊？他就不看，他就解心疑，给自己解心疑，犯一条就认这一条。律法说你干犯一条就等干犯正条了，那你认一条，一共六百认三条了。律法它代表基督的整体，律法总结是基督了，代表基督整体。你干犯基督一个手指头，就等于把基督都给干犯了。你认一条行啊？认几条？你干犯一条等于干犯众条，你这613条啊，你给这一条对吗？他认罪他都不会认，是不是啊？最后我们会找到圣经祷告认罪的地方，也有祷告有认罪的，那祷告认罪都简单的一句话过去了，就成为义人了。义人就不能跟罪人在一起混了，因为义人义的和不义的不能相交，光明和黑暗不能相同。约翰一书那个认罪是在黑暗里行的人，我们是在光明中间行的人，我们是光明之子，不是幽暗之子，不能把这个相提并论的。约翰一书我已经讲完了，有的人他也不看，他就随便的在那自己在那加添话。你看人家大卫怎么说的，就把大卫搬出来了。你看人约伯怎么说的，所以他们效法的都不是上帝要效法，上帝叫他效法的他不效法，上帝不叫他效法他效法，是不是啊？大卫在律法下，所以现在有许多不丢弃律法，愿意在律法下，愿意在律法下就天天犯罪，天天犯罪的人天天认罪，天天认罪的人还就认一条认两条，犯哪条认哪条，对不对？好，我闯红绿灯等不等于把交通法给犯了啊？等不等于就要犯交通法了？对，犯交通法得不得罚款？哎，他们还不罚款去需要认罪去了，这对不对？耶稣替我受罚就赎出我们脱离律法的咒诅，我们不在律法下，罚不了我们的，我们也触犯不着律法，他们在律法下天天触犯律法，他罚触犯完了之后还不受罚，就想结束，还在律法下，还触犯律法，还不想受罚，还想进耶稣宝血厚涂，还要在律法下，
我讲过，在律法下是淫妇，大淫妇，主耶稣不要你，你进不去天国的。在律法下不能成为儿子，而是永远成为奴仆，进不去天国的。那你今天，你认罪了也进不去，故意犯罪，不能重新懊悔，你认罪有什么用？有用吗？没有。你进不去天国的。你问他什么叫故意犯罪，就是我不想做的，我做出来。这就叫故意犯，那故意犯罪下面赎罪期不再有了，你怎么还赎罪呢？矛不矛盾？因为这些罪过是你赦免，就不用再为罪献赎罪期，只有几次啊？这是耶稣亲口说的吧？既然是一次的，你又去献赎罪期干什么呢？你承认你那是故意犯罪，就等候烧灭和审判，中仇敌的烈火就完事了，就等候流亡国，你还往教会还去讲道去了？你说这些人是不是轻慢主的血，还给自己编造许多谎言，用耶稣的血来做挡箭牌？耶稣血永远有公交，几十犯律法，几十洗，还要守还守不住，守不住了，完了之后拿耶稣宝血去洗去。耶稣宝血是洗你犯律法的罪吗？啊，耶稣今天死啊，他是把你律法里出来，不是洗你律法的罪，犯律法的罪，是不是啊？洗净你的心，把你从律法里赎出来，很明显的，这经文就这么记载的。有人跟你说了，你说黄亮浩讲的要不对吧？啊，今天出手查圣经，还真有那圣经。你说咱们这边讲的对吧？咱们还找不着圣经，他知不知道啊？但咱们还的确是没办法接受他的道理。为什么不接受他？咱们以前都这么讲的，咱们就一直这么讲下去呗。要接受他的道理，我们怎么办呢？那不就否定我们从前讲的都错了吗？他们有没有知不知道这件事啊？知道。知不知道自己讲错了？知道。肯不肯回转呢？不肯。他把回转是认罪悔改，这就是回转了。他不在道上，他都在歪路上呢。通过他们的祷告，而且他教导这些下面的这些信徒都这么祷告，他自己那么祷告行，而他教导弟兄怎么祷告，使见大鹏啊，使见认清啊，认不清罪都不能得赦的，得认清了。所以他一大早就起来就交托了，主啊，感谢你，请你保守，使我不犯任意妄为的罪。凭什么求？凭什么求？看罗马书，凭什么求？罗马书9:30，这是认罪悔改啊，报红认情，下面是认罪悔改。我再擦掉。再给求主再次洗净我。这个我还没洗过。罗马书第十点是凭行为求。凭行为求，不凭信心求。我们注意看30节啊，9:30，这样我们可说什么呢？那本来不追求义的外邦人反得了义，这外邦人他不追求义，反得了义，就是因信而得的义。这义怎么得的呢？因信得的。但以色列人追求什么的义呢？看，你看他往哪里追求？在律法里追求，他就得靠行为呀。是不是啊？但以色列人追求律法的义，反得不着律法的义，这是什么缘故呢？是因为他们不凭着信心求。这祷告你说蒙不蒙应允？只凭着什么求？所以他正在绊脚石，在绊脚石上，凭行为求，不凭信心求，这是绊脚石。这就是犹太人的绊脚石。现在效法犹太人的多不多？就别行不行？主啊，你保守我不犯任意妄为的罪，这是什么行为？对不对？
这就表明他要在肉体里活着。是。现在他就是在肉体里活着，要教主保守他的肉体不犯任意妄为的罪。我们不是这么求，主啊，我的肉体连肉体先行私欲跟你同情死一样。咱们是这么求的，主啊，你给我信心，让我相信我的肉体和肉体先行私欲跟你同情死一样。我们是要凭信心求，把用信心把肉体信死，他要不凭信心，凭行为将肉体活着，要凭行为求主啊，你保守我不犯任意妄为的罪。哎，早是祷告了。晚上回家就开始跟他的嘟嘟囔囔嘟嘟囔囔嘟嘟囔囔嘟嘟囔，像念囔死肉，就开始像念咒。晚上回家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开始床榻飘起了。干什么？认罪，认罪怎么认？啊！主啊，你都没保守我呢，我又犯罪了。你们干没干过？干没干过？干过的举手来。这么多干过的，干过没？对是错？上帝要你凭什么求？凭信心。但这群人在肉体里活着，凭什么求？凭行为求，不凭信心求。所以回家的就开始什么？就开始倒腾空了，要开始认清了。能认清吗？能不能认清？因为那诸般的贪心都在里面发动，能认清吗？这谁给他发明道空认清啊？主啊，你保守我今天一天早晨这么交托，早上一大早起来就交托。听到你听到，我就听过别人能交托过，就我们那边就有，你们这边有没有？有。一大早起来就跪那就交托，主啊，你行，我就交托你，今天不叫我犯任意妄为的罪，我不叫我犯这个罪，不叫我犯眼目的罪，不叫我犯心思意念的罪，不叫我犯那个罪，不叫我犯这个罪。完了，晚上认罪，证明白天交车的主权没停，没停。为什么？这圣经明说清楚，他们不凭着信心求，只凭着行为求，正跌在绊脚上，主都不停了。我掩面不听你的祷告，掩面不听了。因为你在哪里活着？在肉，在旧人里，在新人里头。这个根本没有新人，就在旧人里活，在肉体里头，在哪里？在行为里头，在哪里？律法嘞，律法要求行为，所以他就祷告行为，追求律法的意义。你怎么明显的记号是什么？凭行为行，不凭信心行。今天上帝要你要信心求啊，是要凭行为求。我们已经死了，已死的人是脱离了罪了，已死的人是脱离罪了。这个神告诉你，死的人脱离，叫你凭信心死了。你凭信心，你不凭信心，凭行为在活着，在哪里活着？在罪里活着，在肉体里活着，在旧人里活，在律法里活，在行为中间活，能好不能好？你信一百年，信一万年，你都是罪人。对，都是罪人。不信你就试试看，你信一万年，就算再给你一万年的时间，你还是罪人。你当了一万年的罪人，你说你招不招？你遭不遭罪吧？啊？啊？受罪吧？啊？一万年呐，就再给你一万年，你是什么人？罪人。两万年是什么？你不从这个误区里走出来，就凭行为求，不凭信心求，就在律法里头，就是固守你老祖宗遗传的一套东西。一定有道理，这是别人发明出来的，犹太人发明出来的，好不好？
我们要不要去遵守？不能遵守。谁遵守的？那早上交出那个金钱呐、啊！那时候我也刚刚信耶稣，我挨个地方跑，我好奇呀、啊，我挨个地方跑跑，听听，再上那听听，在这儿问问，再上那看一看，我就那时候就经常那么骑摩托车到处的跑，哪地方有聚会点，我连安息日会我都去，我听听他们祷告什么，就这么祷告。一大早我就能听见有人就这么祷告。我那时候不会祷告，我就学学他们祷告，看他们怎么祷告的。其中就是挨个地方教堂也串，是家庭聚会也串，安息日串，拿着串听听他们怎么祷告的。我一听祷告，基本上科都是一样的，祷告说的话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为罪祷告。他们每一天的祷告，离开罪就不能祷告，表明他们在罪人里活，在义人里活。表明他们在律法下是在恩底下，表明他们是凭行为求，是凭信心求。后来我发现这个奥秘，我就开始祷告主，我说主啊，你不说是因信成义，不在乎人的行为，这么天天他们都在行为里头祷告的，你既是出于恩典，不在乎人的行为，这些人祷告都在行为里头，我就发现了这个错谬。当我发现这个错谬的时候，我就求主，主啊，你兴起我，你不叫我再像他们一样。后来就来几个人，惠南的、吴连成和李开的，天天讲道，前面讲因信成义，后面就否。一祷告的时候，主啊，这宝血厚厚涂抹我。可能现在有许多人呢，就我们那边受我的影响，不涂好宝血厚不敢说厚厚涂抹。就因为我写这个家庭聚会与三次教会的错别，可不宝血不厚厚涂抹，但是也是求什么？行为赦免行为，求赦免行为，对不对？肉体连肉体的死刑是同定死架的赦免，死架强盗肉体有过犯的是钉死啊，肉体是钉死啊还是赦免？对不对？你看现在这里头的人，整个这个教会中间的人，从我们的意识到这个地方都是一样的。你细听一听，没事你上那个地方，没事你挨个的教堂里串一串，听一听，好不好？你一听他们的祷告，那古老的不得了，就感觉他们现在他们是古代人，他们根本没明白救恩呐。主啊，我昨天是义人，今天就罪人了。主啊，我昨天行为好好，今天又犯罪了。是不是啊？就犯罪了。我不再纪念你的罪行和你的过犯了，在行为以外，我们是算为义的。这句话谁能听？看见这句话，这个不行啊，你得有行为。把这话马上翻过去，凡应许的话，他们都没抓住。他们抓住什么呢？对律法下边说的话，他们抓住了，是不是啊？那些犹太人对那犹太人说的话他抓住了，对魔鬼说话，甚至对假先知说的话他们都抓。好处得结好果子啊，那好处结好果是讲的假先知，不是好处就说好果子。那真树是指基督的葡萄树能结出好果子，那哪是讲你啊？说你们要防备假先知，外面披着羊皮，里面却是残暴的狼，把那句话引好处结好果，你没结好果，证明不是好处。嗯，天天盯人的外面肉体的行为，你这个肉体行为要不好，你不是好处，你不好处不能结好果，所以你是个罪人，你根本没因信诚意。什么因信诚意？因信诚意的信心得加上行为，你这没有行为，这不是好处，就给别人判断你死刑了。这叫你定别人的罪，天父就定你的罪。你看不看吧？他都乱用那经文呢、啊，那经文假先知经文他也拿，假基督经文他也拿，是不是？对犹太人那个律法下的人拿也拿，对恩典下的人也拿，这捞一把那捞一把，我来说一凑，哎嘿，这就是绝对的真理，就把这当成一种绝对的标榜了，标本了，就开始往外传。没明白救恩的人开始传，传出来的全是错误的，是不是啊？
都没分开呢，新旧两个人没分开，旧人是赦免了，是死了，你使劲去不开子给死了，所以主不听你的。主啊，保守我今天白天不犯任意妄为的罪，回来主啊，我又犯罪了。天天如是，一直到现在，一直到现在，你再问他一句，你是罪人呐，是义人呐？谁敢说谁是义人呐？因为圣经说没有一个义人，他就把哪句话，罗马书第三章第十节拿出来，没有义人，该该没有，哪有义人？谁敢说谁是义人？你要说自己是义人，你是自高自大。哎，相反，给你这个因信称义的人扣上个大帽子。你看看他，离开连少谷那边叫，咱们因信称义的确是因信称义，一点不高兴，但以后犯罪呢？你看，完不完了？李开莲呢？就我们那地方有叫李开莲的，他以后听我马上讲道会能听着这几个名字，我就把那名字给他彰显出来。包括他一个，包括五连城的都这么讲。后来我就急了，我就啪着把他圣经一合，啪连拍桌子，就那天天拿着干木仔的糊弄小孩子，前面讲后面扫的。前面种，前面撒种子，后面捡的，你就天天就拿那干巴来糊弄小孩子，你以为谁听不出来？你讲一次这么讲，讲一次这么讲，这边告诉不在乎行为，不在乎行为，那边干没有行为也不行，晚不晚了？把雅各书犹太人那个靠律法没有行为那句话拿回来安在恩典下边，你这怎么没有行为呢？会不会出错呀？会不会出错？把狗看家那件事和儿子看家那件事混在一起去了。狗啊，你在那大门外看家，那孩子进屋进屋院里，你看，你在大门外看家，孩子不敢进院了。就记住看家这句话，却没看着狗，没听说狗这句话。那狗啊，你在大门外那地方看家，是不是对狗说的话？得看家，谁看？儿子看是狗看？得带锁链子，谁带？是不是？狗啊，在那个就在那锁链那地方看家啊、哦？谁看？儿子，儿子看是狗看？儿子走那地方光听到看咱们大门外的看家啊，大门外的看家啊，就不进院了。他妈妈他爸爸出去招孩子，怎么不进来呢？你不叫我在这看家吗？听没听错？看家是看家，叫谁看？你把那前面那俩字给丢掉，你断章取断后面那句话，完不完了？出没出错？得守律法，得守住，得死守谨守，谁守？谁守？谁守啊？在律法以下的人守。守律法不是在恩典以下的人守，得有行为，谁有行为？你要靠守律法，你就得有行为啊！你不能跟别人守律法要求行为，你就得有行为。在恩典下不是要求行为，是要求什么？要求信心。这听清楚了吗？得有行为，在律法下的有好行为。下面说得有信心，是谁有信心？是律法下的人有信心，是恩典下的人有信心。信他的人不定罪了，不信他的人罪已经定了，是不是啊？信就不定罪，信本身就悔改，所以不能把信和悔改这两个字给分开了，这两句话给分开。信因信就不定罪了，是不是悔改？这信里就包括什么了？悔改了。你把信和悔改分开，完不完了？信完了不够，还得悔改行为呢。行为不悔改就不行了，完了不就变质了，对不对？把信和悔改就给分家了，信本身就不定罪，信他的人不被定罪，是我说的，是主说的，不信的人最近。那么他们现在整个的祷告，你看不看到成为什么了？晚上请客啊！
这在肉体里新旧两人没分的，是不是啊？你再一次洗净，犯了罪后再次洗净，第十一，再一次，圣经怎么说？这祷告的课题，你再一次洗净我的罪。头一次没洗净，说再一次就否定头一次已经洗净。耶稣洗罪在什么时候洗的？公园。公园的时候，他洗完罪了，他就坐在高天执掌者的右边了。现在等你出生的时候，告诉他已经洗净你的罪了。你要信了之后的呢，就不在乎你个人的行为了。就这么说呀，洗完你的罪了，下面不在乎你肉体那个行为了。就在行为以外蒙神算为义了，洗没洗净？那你说再一次洗净我，证明你否定什么？否定没洗净，是不是？有没有圣经有没有一句话说来你再一次洗净我的罪？有没有这句话？没有。主啊，你用宝血后洗净我的罪，有没有这句话？没有。你不信你找，你看根本就没有这么一个人，那大祭司都预表基督，带着牛羊血，是大祭司有权柄。你只要是借着信来到主面前，神就已经洗净你的罪了，对不对啊？约翰一书那个地方是犹太人不承认自己有罪，我守住律法，我哪有罪啊？不能拿那句话作为今天认罪的一个标准啊！那句话是针对那些在律法下的人。没在光明中行，这一群人以行律法为本的人，不承认自己是罪人，承认自己没犯过罪，不承认自己违犯过律法，是对这些人不在光明中行的这群人，一部分犹太人说死也否定自己是罪人的这么一批犹太人，你能把它应用在我们今天这群已经因信称义的人身上吗？能不能？谁把这句话应用在我们身上，你个人负责啊！你个人负责，将来如何你自己来负责任，是不是啊？这里边说再一次洗净我，这再一次就把头一次否认，是不是啊？再一次洗净我，有没有编造的话，就叫你把耶稣的血再一次，要一次不换，圣经说一次成全到永远，就一主一信一洗，就一洗。我讲一的时候就讲到这个地方，二位是一次的，是不是？赎罪祭是一次的，耶稣血洗是一次的。我们一位神，同建造在一个身体上，一位圣灵，一位救主，都是一的。造了一个亚当，一位救主是从一位父出来的，一位圣灵又是从一位主出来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又是从一位圣灵生的，都建立在一上的，不是建立在许多上。你给再来一次行吗？你把一变成再来一次，想死想活。有的人他真就想死不想活了，神说的话他不信，人说的话他先相信。老祖宗一传传的可快了，这些东西传再一次了，再来一次，厚厚的图，这次传的都特别快了。而你讲正道的时候，他说你讲的不对。我给你找圣经，圣经也是这么写的，那我也不能信圣经。你讲的不对，因为你不是名人。我们信的是名人，信的不是基督，这能听见过吗？他们信名人的话，不信基督的话，基督亲口说的话他都不相信，是不是？耶稣说你们若不信我是基督，必要死在哪里啊？罪中啊，是不是这么说的？你们若不信我的话，必要死在罪中啊。
他们根本这个祷告都是走形式祷告，一个跟一个学，你学后土他也学后土，你说再次涂抹他也是再次涂抹，再次洗净我的罪，再次涂抹，厚厚的涂抹，抹薄了不起果效。甚至有人不放在那个家的那个厕所里，那垃圾的管道里，耶稣宝血厚厚涂你啊，把耶稣宝血往哪涂？往那个下水管道里涂。你说能不能好？有一回我就亲耳就听过一个人，耶稣宝血洁净你的胃。耶稣宝血是往肉里上涂吗？耶稣宝血涂你的洁净你的胃。你看谁有病了？耶稣宝血涂你的胃，胃你有腿有毛病了，你煮的宝血，煮的宝血往哪涂？往哪涂？往那大肉体上涂。耶稣宝血去涂肉去了。我问弟兄姊妹，肉体是与基督同死是涂一涂，耶稣血是洗心的，是洗肉。记住了没有？他就这么讲的，一点都不错，就这么讲的。全讲来讲，昨天我看了一个牧师在网上搜到一个牧师讲道，怎么讲的？你对你的周边人说，你明天要遇见好事，你对他说你要遇见好事，你对他说遇见好事，这是不是顺情说好话？是。你看这都在这里头，讲来讲去，讲来讲去，阴心成意，最后一个罪人。讲来讲去，讲到进肉体里头，他进不进肉体一想就能听出来，是不是？很明显就听出来。今天你在不在肉体？你洗肉体干什么？有两个罪，一个是亚当的，一个是咱们肉体的过犯。只要把亚当的罪处理掉了，肉体的过犯上帝就算你死了，肉体就算死了。肉体有没有过犯，上帝不纪念那个肉体的过犯，等于死了，和基督同死的，是不是啊？这叫既是出于恩典，不在乎人的行为，他在乎神的行为，不在乎人的行为。我讲的是神的行为，那些人讲的是人的行为。你告诉我是人的行为好，是神的行为好？怎么讲？你得有长生以后的果，结出果子了，结出好行为啊！他们说那果就结出好行为，你得结出好行为呀、啊！你光信了不对呀、啊，你还得行出来呢。拿雅各福，是不是啊？那悔改的心，结出悔改的心相称的果子啊！结果是在乎神，是在乎人，在乎神。信心是上帝给你，教你使用信心，上帝在你身上结果，对不对？你不能要求弟兄姊妹用肉体，你一要求他，他就用肉体结，就用肉体结不出来就装，装不出来的行为，那个行为是什么行为？假冒伪善的行为。昨天晚上有人说，我要好讲了，说不要提行为。你可以提啊，凭心凭行为求，就落在哪里吧？啊，就绊在绊脚石上。他们不凭着信心求，只凭着行为求，所以跌在绊脚石上去了。你可以提，你在律法下，在肉体中间的人，你不提行为行吗？在律法下就得提行为，咱们底下就得不提行为。不提行为，神的行为就显在你身，基督在你身上行出神所喜悦的事情。这个行出来不是我行出来，是基督那复活的生命在我身上彰显出来的那个行为，根本和我肉体上的那行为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对不对？我被圣灵，我现在是在信心里建立，被圣灵感动出来的那个行为，和你今天要靠律法行出来的求本身去求行为去，那行为一不一样？神儿子挂木头上的行为和人今天靠律法行出来的行为一不一样？对不对啊？现在整个教会中间，在误区中间，教会多的是的，他们的祷告全是用那个祷告。好。
好，咱们再看啊，咱们再看，刚才咱们查到他们是不因着不凭信心求，只凭着行为行的，正憋在什么地方？绊脚石，这是一种绊脚石，现在在教会中间横空无阻的。我们再看啊，我们再看，把圣经打到马太福音第六章，马太福音第六章，第八节，你们不可效法他们，这是耶稣告诉你不可效法他们，不是我告诉你，是主不让你效法他们。效法什么呢？第一个效法犹太人假冒为善，第二个效法谁？外邦人，话多，是不是啊？重复话，以为话多闭门垂听，因为他拿哪段话就话多呢？他拿那个路加福音的那个穷寡那个寡妇啊，伸冤的时候，找那个不义的官，是不是啊？就在那求，他说：“你看这寡妇怎么天天都祷告呢？你看这重复话，这是重复话吗？”这寡妇是因为没那个官呢、啊，不给他伸冤，最后呢，他才去找他。他拿那段经文，最后我们会查那段经文的，单独来查那段经文的。那穷寡妇不是因为净重复话、净废话，那穷寡妇是恳切的求，恳切的你求你帮帮我，因为这件事情啊，你不帮我，没有人帮我，你是官。他天天求，他头一次不理他，他第二次又去敲门，敲门还求，求第三次他还没有理，他又去第三、第四次，他烦乱了，最后给他成就了。而今天有许多人拿这句话，你看，咱们得重复话，得多话呀，烦主，主才能给你成就。他把这句话往这方面引用，耶稣讲的是恳切的意思，不住地的恳切的求，就算那个不义的官都烦了，不续烦了。主耶稣岂不能够给你成就呢？就是不要你灰心的意思。你不能用那段经文拿过来，就以为是重复话，话越多了就闭门垂听。你操一个小时祷告，昨天晚上我听了，我这心里简直听完了，简直太难受了。你操一个小时，不管你用什么方法操一个小时，不操到一个小时你不能起来。这是不是一种人为的规条？是，这是一种人为的规条。祷告不需要用苦待己的方法，对，诚恳就行。祷告不需要用一种重复的话，祷告不需要用话多。最后我都跟你讲，这是例子，圣经里都有。祷告不需要效仿、模仿，好不好？不需要外在的模仿，不需要模仿那些名人。最后我给你祷告，在圣灵里祷告，是不是啊？在基督里祷告，住在基督耶稣里，你祷告主就听了。不住在基督耶稣里，实在祷告主也不听。在肉体里恳求什么事情主都不听，出离肉体，离开肉体以外，活着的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。你可以试试一下，你可以试试一下，你看祷告成不成功，行不行？没有我，只有主的祷告，主就听；有我的祷告，在律法里，在肉体里的祷告，主就不听。你祷告了许多，那属于妄求啊。还有就心怀二意的祷告，我们看雅各书，往后翻雅各书，希伯来后后面啊，雅各书。疑惑的祷告，边祷告边疑惑，这边祷告完了又站起来又又疑惑了。他们重复的祷告就是因为这个地方，祷告完起来就疑惑，疑惑了还祷告，祷告完还疑惑，疑惑还祷告，还想祷告，还想疑惑，心怀两意，心持两意的祷告。我查
个。第十二。啊？一张。希伯来书一张。雅各书不是希伯来书，雅各书一张。第六节。一章第六节，心怀，心怀二一的祷告，这是祷告中间的最大的技法，上帝不听的原因，心怀二一。什么叫心怀二意呢？疑惑，别人祷告别人疑惑能成吗？心里有一种意念，能成吗？祷告完了需要现在信心等候着给我成就，这心怀二意的祷告是最可怕的祷告，不诚恳。别人祷告别人疑惑，不诚恳，不诚心的相信主给他成了，所以他起来孩子在怀疑，行吗行吗，所以他还那么祷告，下午还那么祷告，都在心怀意里祷告，心智两意啊。犹太人祷告也是在这种光景下，那么这里面是心智二意的。注意看第六节，只要凭信心求一点不疑惑，因为那疑惑的人就像海中的波浪随风吹动翻腾。海浪有没有定向的？心持二意的人，疑惑的人就像海中波浪一样定不住的，一会儿翻腾一下，一会儿翻腾，心里正在翻腾，怀疑能行吗，能给我成吗。在信的人凡事都能，在不信的人凡事都能，有这种什么祷告呢？就是心怀二意的，不凭信，不凭信的祷告，是不是啊？你注意看，这里面形容海中的波浪，就是人的心就像海中波浪一样，怀疑上帝能不能给他成。祷告完了站起来就怀疑，这能成吗？能不能给他成？我祷告完站起来，我就说能成吗？啊，能不能给你成？不成，绝对不给你成。你看你站在这下面，第一，这样的人不要想从主那里得什么，这样的人不要想从主那里得什么。表妹能不能给他得着？信是得着就给得着，这样的人不能给他得呀。原因是因为他的心呢，对信心没稳固，就像海中波浪来回翻腾的，没定下来。说那个最后我们会讲那个曲，那寡妇那个就是雪诺夫人祷告的时候，她用意念祷告，成没成？他相信必定成，就必定给他成了。他相信不成，祷告的时候你都能看出这人到底是用心灵祷告，还是在那心怀疑的怀疑的祷告，都能看出来，敷衍了事的。什么叫敷衍了事？走马观花，敷衍了事的，根本不在意的，成不成都不在意。这种祷告是走形式的祷告，是不是啊？走形式祷告，主给不给他成就呢？不给他成就，原因是因为什么呢？他这种走形式就看别人祷告，他不得不祷告，是做一个走形式的。还有的，比如说，净找别人祷告。有一会儿我问你，承不承认天父是你的？承认呐，耶稣是你的主，承认呐。他听我祷告，听不听他？听啊！那你为什么不祷告求我呢？哎，自己没有信心呢、啊。只要凭着信心求，一点也不疑惑。你根本不肯祷告啊！你根本不肯祷告，不在乎你信心的大小，只在乎你祷不祷告。你祷告，你没有信心，你先求信心行不行？行啊。有的人连信心都不求，该成就成，不该成就不成，这样永远不能成。你就放心吧，永远不能给你成的。
你能不能用一件事情相处就恳切的祷告，这件事情给你成了，你好去增加信心啊，能不能？有的人不在这里，就这里边说心怀二意的人，在他一切所行的事上都没有定见的了，心怀两意呀、啊。又想祷告，你又不信成，又没信得着，所以他祷告的是敷衍了事祷告，没有诚恳的去祷告，这是最可怕的一种祷告。啊，还有呢，这边祷告明明说主啊，你必能给我成。你给我成了吗？这不祷告是不是主给他成？又去找人去了，这件事也不能。你听到？这是就是最明显的例子。比如说给孩子祷告，孩子有病了，给孩子祷告，这边祷告完了，刚祷告完了找医生去了，能不能给他成？不能给他，一定不能给他成，因为他祷告的不是祷告主，主啊，你借着医生的手医治我，不用。耶稣不用见医生，耶稣就是大医生，信不信？他就能给你生，但你没有想，你有心里怀疑，这叫心痴，又想找人又想找医生。你找医生就不用找人，你找神就不要找医生，就一定能给你生的。你不找医生证明你信的主能给你生，你找了医生这边祷告主啊，你给我生，完了之后起来这能给成吗？所以你才去找的医生，对不对？你说不会祷告，那是骗人，那是骗人。谁不会祷告？谁教耶利哥瞎子祷告了？谁教血漏夫人祷告了？谁教的？没人教。他们祷告成没成？成没成？怎么成的？信他，照你的信给你成就吧。耶稣最后都给他们一个结尾，一个结尾的话，就照你的信给你成就吧。成没成就啊？成就。那么他们怎么成就的？就是一心的信，一点也不疑惑，半点也不疑惑的成就。我这次祷告可能把旧约的那些关乎祷告的人拿出来给你看，哈兰的祷告。亚伯拉罕替索多玛和俄摩拉代求的祷告，以利亚祷告三年零六月不降雨，最后又祷告降雨的祷告，好不好？亚伯拉罕仆人为了给以撒找妻子的祷告，找到利百加的祷告，你看怎么祷告？这些祷告都是今天我们效法的榜样。祷告，如果你不在圣灵里祷告，你一辈子都祷告。你不在圣灵祷告，你祷告完你怀疑；在肉体里祷告，你祷告完你怀疑。因为人肉体里没有心，祷告必须进入到心灵深处里头，在灵里，在内心深处里祷告，这样的祷告才必有垂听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的祷告不是走形式的，不是给人看的，不是效法的，不是模仿的，不是外在的，好不好？这样的祷告主必听，一个诚恳的祷告主必能听的，恳切的祈求。最后我们都要讲这些关乎祷告的课题，千万不要模仿这个古代这个老祖宗遗传这些东西，必须把老祖宗遗传那些东西把它拿掉。你跟我学，我跟你学，学出来的。其实我跟你讲这些祷告，他们都是靠着圣灵，都是靠圣灵祷告的，没有一个是越过了圣灵去祷告的，好不好？也有代祷的，也成功了。还有是什么呢？自己直接跟神求的，也成功了，是不是？他们都是在危难的时候，在极其危难的时候，遇见难题的事情，向上帝祷告，并且是诚心诚意祷告，话语并不多的。不需要很多的话就给他成就了，好不好啊？行不行？行。最后再把代求的祷告和自己为自己求祷告都说出来，好不好？好，咱们一同来闭目。亲爱的天父，感谢你，感谢你把祷告这个功课教导了我们。
使我们知道如何来祷告。首先把那些错误的祷告都提出来。今天在错误里祷告的人是不能从主那里得什么，因为主需要的是有信心的人祷告，在信的人凡事都能，在不信的人凡事都不能。真正的祷告是在圣灵里祷告，真正的祷告是住在基督耶稣里的祷告，是我们凭信心的祷告，不凭眼见祷告。我们感谢你，因为大山在所罗门伯面前都要夷为平地。主，你听约书亚的祷告，日头停留在西边，月亮只在雅雅龙谷的祷告，主你都听了。今天你要借着祷告使我们用心理来影响整个外在的大世界，用小的世界影响大的世界。主，你借着我们一个渺小的人要完成主你自己在我们身上的大业。你要成就主你自己手所做的，借着我有信心的人来彰显主你的荣耀，借着我们的祷告来成就主你手所做的。求你亲自成就主你自己的美意，求你亲自在我们身上赐给我们信心。但愿众弟兄姊妹他们的祷告都能在你旨意中间，都能达到主你的面前。愿你的旨意成就在我们身上，求你来帮助这里的弟兄姊妹，使每个弟兄姊妹都能够聆听你所赐给他们的话语。但愿祷告这个功课能够造就许多的弟兄姊妹，能够引导弟兄姊妹走上正路，能够使弟兄姊妹走出遗传的祷告，走出那些老祖宗的祷告，走出那些个人为的祷告，使我们真实的被圣灵引导而祷告。我们感谢我们赞美你，愿颂赞荣耀权柄都给我在天上阿爸父神。让你祷告感谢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的，阿们。